庞大人，是否后悔走上了做官这条路？哼，我问心无愧，何悔之有呢？驾！庞大人，请。 庞大人，请。奴才参见太子殿下。下官杭铁生参见太子殿下。李公公，奴才在。这个人是谁准许他穿着官服？ 大摇大摆地在皇宫里头横行啊！回殿下的话，奴才是奉了万岁爷的旨意。住口！你敢假传圣旨？啊！奴才不敢，奴才就是向天借了胆也不敢呐！真的是，你还有的说？你当这是皇上例行接见地方官吗？你大错特错了！这个人压根儿就是个罪犯。 他手刃我太子东宫，又为武庚，皇上当然是要拿他问罪的。来呢，站！立刻把这个杀人犯给我五花大绑起来。是。哎呀呀！好，拿着胆子，天天脚下，还敢逞凶？打！不要打了，不要打了。 不要打了！殿下，殿下，不能再打了，再打要出人命了。住手！庞大人，庞大人，你没事吧？啊，公公，放心吧，殿下自会有分寸的。 一个言冠伯已经遭人非议，如果再有第二个言冠伯，只怕就难渡悠悠之口了。哼！李家，押着他随本王去见皇上。是。启禀皇上，太子殿下求见。 宣太子殿下觐见，儿臣叩见父皇，奴才叩见皇上。微臣竹山县令杭铁生叩见吾皇，万岁，万万岁。 你就是杭铁生，微臣正是。李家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奴才该死，奴才该死！启禀父皇，儿臣得知一震惊的消息，滞留在竹山的武刚，竟然被这杭铁生给杀了。儿臣正欲被向父皇请旨，前往捉拿，没想到却在御花园里遇到他。 身背受罪，却丝毫没有负荆请罪的模样。儿臣实在是看不过眼，命侍卫将他拿下。没想到他违抗拒捕，老的一顿教训，也算是自取其辱。这个杭铁生，完全是个急功造进、沽名钓誉之徒。他怕儿臣抢吴家堡一案的风头，从前岛武森就开始找麻烦。儿臣一直隐忍不发，专心办案。 总算逮到言冠伯自露马脚，人赃俱获之下，儿臣痛心疾首，铲除败类。没想到他反倒恼羞成怒，扣了儿臣一个罪名。吴刚慢了一步，甚至成了他的刀下冤魂。先前父皇圣谕翻案，是希望他戴罪立功，孰料他倒自诩为钦差大臣了。如此目空一切，为所欲为，简直是愧父皇恩，罪不容诛。
有乐，在。把朕的尚方宝剑拿来。遵旨。铁生，你有什么话要说？万古钢厂，单上剑，脊梁铁硬，对黄天。人生方会有千载，世上枯荣五百年。好。皇，拿着。皇上，能得到朕御赐的尚方宝剑，你可是头一个，还不快快拿着。微臣遵旨。父皇，这是什么意思？皇太上，你听着，朕要你带着这尚方宝剑回到竹山去斩了武僧。是，微臣领旨。田龙，知不知罪？父皇，儿臣何罪之有？放肆！你罪在知人不明，罪在上有所好，下必甚焉。罪在我虽不杀伯仁，伯仁由我而死，你如何还能大言不惭地推卸责任？父皇，您冤枉儿臣。朕一点也没冤枉你。武家宝银案正好显露出严冠伯失职之嫌，而他正是你所荐举之人。朕之所以会让你去竹山关切此案，根本是心存考验，但愿你平日高高在上、好大喜功、私心护短的种种作风，都只是有心人重伤你的谣言，能够不攻自破。然而你的种种表现却像迫不及待地要正视他们似的。父皇，儿臣当真这么一无是处吗？如果儿臣是存心护短的话，又怎么会怒斩严冠伯呢？这难道不是证实了壮士断腕的魄力吗？住口！严冠伯加上吴氏兄弟，只证明了你的毫无眼力，事后又无视法纪，只凭自己好恶滥用权力，你竟然还敢振振有词地称之为魄力，你真是让朕……感到满心的无力呀。所谓齐家治国平天下，你坐有太子东宫，那就等于是专属于你的家，你治家不严，用人不当，御下无方，导致了一连串的事故和悲剧，连个家都治不好，遑论治国，更遑论平天下了。放眼满朝文武，甚至天下，有谁胆敢道破朕的这层忧虑和锥心之痛？唯有杭铁生，他敢言别人所不敢言，敢为别人所不敢为，所有的人都认为这是螳臂挡车，自不量力，朕却要赐他尚方宝剑，叫天下人都知道，只要是一片赤胆忠心、仗义直言、铁铮铮的好汉子，哪怕是一个小小县令，朕也会全力支持。父皇一味地听信片面之词，儿臣无法理解，更不能服气。竹山孙家一门忠烈的来历，朕都一清二楚。杭铁生的家世来历，科举应试的杰出表现，朕也了然于胸。一切摊在朕的面前，是非分明，不由你不服。我就是不服，我杀了严冠伯就叫滥用权力，那么他杀了武刚又该怎么处置呢？皇上容禀，武刚的种种不法实不下于其胸，纵火烧县衙，绑架微臣的师爷，甚至要取微臣的性命，混战之中
刀剑无眼，不慎误伤人命，微臣无意推卸责任，理当领罪。好狡猾的东西，你说误杀就是误杀，你根本就是想脱罪。启禀万岁爷，奴才当时正经过那片林子，看得非常明白，武刚的确是自食恶果，杭大人当时若不自卫的话，早已丧命在武刚的刀下。你毕家，你一个草菅人命，一个逼死良民，已经够令人发指了。你不知羞惭悔愧，还自不其短，竟然还有一个更加无法无天，挑战王法，杀害朝廷命官。放眼将来，朕不见人君，只见个专断独行的毒夫民贼，被万民唾弃的暴君。那来人呢？吴太太，把太子带往大理寺，集将五十。什么？父皇？还不快动手！遵旨。遵旨。住手！住手！我是太子，我是太子，你们谁敢动我？那，微臣斗胆，还请皇上息怒三思。你说什么？皇上所赞赏鼓励的，不就在于臣的知无不言吗？现在皇上下令杖责，微臣以为无论如何，太子殿下乃国之储君，未来的天子，驾住杖刑，恐怕有失体面。储君的尊严，就形同国家的尊严。微臣相信，一定还有较为适当的方法，还望皇上圣断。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，朕用的是家规，无关乎什么法治体统。刘乐，在。带杭铁生去太医院上药疗伤，加以安置。奴才遵旨。杭铁生，你真行，往这把火上浇油，我会记住的。用刑。是。玉山，你起来。皇后，你赶紧离开这儿。不，臣妾不走开，皇上要打，就连臣妾一块儿打。母后，爱之是足以害之，你们这根本不是在帮他，根本是在害他。怎么样，殿下？你没事吧？滚开！要不是阿南盯得紧，及时通报，我真不敢相信皇上会如此对你。真是太奇怪了，他为什么要护着一个小县官呢？奶娘呢？情况如此诡异，他怎么会放过小县官的一举一动呢？请上方宝剑。杭大人，请。好，请。
这是戴恩院会馆，凡是等待补官调职、听候任用的官员，都在此停住。所以咱家安排大人在这儿稍事休养。多谢万公公。不敢。